2021年的宋干节4月13日13、14、15，我又来到我上次住的觉得很舒服、很不错的一个民宿——汉泰 House Ayutthaya。为什么会选择来 Ayutthaya 呢？因为实在是很多地方外府都限制曼谷人进去了，觉得来 Ayutthaya 就是应该要住在这种很有泰式风情的这个民宿里。嗨，久违了，炸弹树。这次住的是有一个外面的小小的，可以面向水塘的一个房间。我们包粉有大成。哇，我们要停船了，一堆子鱼，一堆子鱼。哇，你看到没？哔哔啵啵，哔哔啵啵了，奇景奇景。哇，请看看，这是我们今天参观的第一间庙宇。最重要的这里住75万哦，连地板都是柚木，顶柱也全部都是柚木。现在泰国柚木是非常非常珍贵跟非常非常难取得的了。你看那一个小的龛里面，这很久了，这都有小佛哎，这很久，这都是古佛了。哦，我有来过这里吗？你有来过？我有来过，我小时候，儿子小时候了，不是我小时候。是不是给他那个衣服丢上去那一间啊？对。可是现在不能丢衣服了，不准丢衣服了。另外一个店，大象洗澡了。是今天包船的目的。为什么会在岸边有这么漂亮、这么大的房子？来呢，不是赵耍的家，原来是九世皇来大城府的一个行宫。白跳赖哦，ไม่ได้ใช่ไหม？哦，难怪啊，这么美丽，这么大，还以为是什么有钱人家的家呢。夕阳真漂亮啊，怎么会美成这样啊？因为呢，如果是泰国人10块钱，外国人就不知道多少钱，所以动พูดไทยพูดภาษาไทย。被人家砍走了。现在还有最后一个行程，另外一间庙。今天是2021年的宋干节4月13日。OK， 我现在呢用晚餐了，来到一个还不错的岸边餐厅，很有特色。吃晚餐了。吃泰国菜，听泰国歌。巴友，那怎么很像那个总理的名字啊？巴友，这只鱼叫做巴友，巴友。刚刚走错位置了，应该是从这里亮晶晶的进来。哇，直接有唐宋章。